是一个没有标注的电池。我们怎么分辨它的正负极呢？我们把万用表打到直流电压的，这里的 DC 就是直流的意思。红表笔对应正极，黑表笔对应负极。我们测量一下这个电池的电压，读数是 1.48 伏。如果读数是正数，此时红表笔接触的是电池的正极，黑表笔接触的是负极。我们调换表笔再测量一下，读数为到 1.48 伏。注意看前面有一个符号，此时红表笔接触的是电池的负极，黑表笔接触的是电池的正极。